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若二次函数是这个，它的图形哈对称轴为 x 等于5了，图形的对称轴是 a 等于5，且当哈 s 1等于0的时候哈，它对应到那个 y 1，就是你把它带0的话，这是 y 1啊。你要带根号14的时候，这是 y 2，带根号89的时候，这是 y 3了。好，那么他要你比较哈 y 1 y 2 y 3的关系，啊，这怎么看哈？这个首先呢，我们晓得哈，它这个碗口呢是向上的，然后呢对称轴哈是在5的地方，这是它对称轴。好，现在 s 1的话等于0嘛，等于0，所以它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哦，这是随便的话，在5这里它有最低点，哦，这0的话呢，这个的这是，y 1嘛 ，y 1，它在根号14。根号14大概多少呢？这3点多啦，哦，因为9的话比它小，啊，它要比根号25小，比那个25，那个就是说是14的话，它是小25的，啊，大于9，所以根号3哈，根号14，它介于呢，哦，4是16，16就可以了，哦，它是介于9跟16之间嘛。所以它介于4它跟3之间嘛，所以它3点多，根号14是3点多啦。那假设这里是3的话，这是3的话，那大概在这里根号是4，我对过去，这里的话呢是 y2。 好，再来呢根号89，根号89的话99 81嘛，我这89的话大于81，它小了多少？小100。哦，所以呢，根号89，它是呢九点多嘛，哦九点多，它九点多了，哦大概在这里，哦这是5嘛，这是5，10的10，所以这里是9，好，大概在这里，好，那我们先来看哈，啊那个。这零哈到达那个5的话，距离啊，距离是5嘛。这一点到达那个比那个哈，这个什么，这最低点哦更远离啊，这个比较呢远，啊这比较近啊，这是4点多而已嘛。所以它的什么呢？它的那个大小哈比它还要小，它在这里，这 y 3呢。也就是说，越远离呢最低点的哈。它就越高了，越远离最低点越高。那零这一点哈，远离5是最远的，啊，再来就是9点多了，啊，再来就是3点多的。那所以我就晓得 y 1哈，它会大于多少 ？y 3，啊，大于 y 2。所以是 y 1大于 y 3大于 y 2。所以这一题哈，应该多少呢？这个 y 1最大嘛。y 1哈大于 y 3大于 y 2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要选 D 啊。好 ，y 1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这 y 1最大 ，y 1最大，再来是 y 3大于 y 2，没有错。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应该要选 D 啊 ，y 1大于 y 3大于 y 2。